Staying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Won't you stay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Staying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Won't you stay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身怀特诊断出来，对啊，他的下半身只是装饰品，现在只剩下排泄的功能，对啊，可能那么多年没有交女朋友，而且我最适合这个主题啊，我这个人又斜，然后又杠，什么又杠？斜杠啊，斜杠已经斜到歪掉了。对，哎，我跟你讲，我是被迫于斜杠，因为我当时入这个行业是因为歌手哦哦，那因为唱片不卖哦，才斜杠变成主持人，变成综艺咖，被迫，对我是被迫斜杠。我帮你，我帮你问一下，好吧？你等一下，哎，旁边这哎，这医生帮我诊断一下，怀特医师，像他这种会盗汗，是不是肾虚的问题？医师，医师，我其实没有斜杠，我没有在医院的呢。哦，我那我朋友拍的也很少人呐，这个参加猜歌题，然后吉他就背上，对啊，这是造型吗？她是创作女歌手，她以前排斥的，对对的，她几乎不上节目，她是很神秘的。然后她现在有新唱片，我们也要了解她的近况，叫做 Stand Up All Night， 就是整晚。不是啦 ，Stay， 谁会写那种歌啦？又不是你，那是你出的歌哦，这陈柏。哦，那不一样，那是杨秀慧的啦，神经病，杨秀慧那首。谁啦？谁？为什么会排斥上电视节目？没有排斥啊，因为他就怕有人会把他没有专辑说成没有没有整晚，没有他就先没有机会。先哥有邀，谢谢哥给我这个机会。带着这吉他来，肯定是要来唱歌，现场来一下嘛。好，来了，好，出来一下。Texting each other for days. Wonder how long our talk will last. Will this feeling soon fade away? Will we end up on the same way? Oh, I'm not so sure if you're the one, but I wanna give it a try.Time doesn't wait for those who hesitate. Staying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Won't you stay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Staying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 Won't you stay up all night, living up all night?哇，很好，好自然，欢迎您，宅女，桌上这个该不会是送我们的吧？还有礼物，哎呦，感谢感谢，好有这个他的专辑，跟我的鞋还有对色，谢谢，有配到，太棒，橘啊！今年的金曲奖他有入围很多项，太强了。我很喜欢他那个第九首歌叫《快乐》，哦，快乐，那首歌在半夜听会想哭。哦，真的吗？你要我快乐？哎呀，真的有啊，快乐。要的心了心苦了，记得照顾身体啊，别总是压抑不说出心里的话，希望你快乐，能快乐，保持善良和真诚，温暖对待身边的人，也给自己更多的听
会哎呦，他的声音太疗愈，疗愈歌姬啊！听到他这个快乐，我等于说他呼应到另外一位，这个他也很熟的歌手，对，就是五棍阿伯的快乐。只要你快乐，我也就 OK。没事，起码做木工你哦，做 Q 了。现在哦，那个 case 接不完 ，case 接不完的。爷爷哦，现在做排到哪时候了？装潢，尤其做木工，对，一个月他薪水是150,000起跳，真的，对不对？嗯。我最近刚聊了，开心虚了，希望可以挑 case， 朝这个目标迈进。真的，现在木工的那个学历都很高，都是大学生啊。对啊，我上次我们家那个锁匠，那个也是念得很高啊。真的吗？他是研究所的。好好好好，他研究锁匠啊。你锁匠研究被你蒙混了一个笑话，可恶！他不过北派锁的，北派锁的，北派锁研究所的。来，那就让我们小钟哥来演唱这首《Last Dance》。电流，暂时将你的心给逼了起来。他是这样，哇，自创舞步，哦，他很疯，超高超高。哎，你的流汗，流汗流到纹眉好像糊掉。没有，那太流了吧？那个汗也太强了吧？那个会糊掉吗？不会，不会糊掉，那要退钱。哎，洗都洗不掉，可以把它纹高一点点。就显得额头低，没有，看起来额头没有那么多，是是是，好。